大家好，我是文刀飞。我们今天更新一期本田雅阁空调压缩机不工作的故障案例。那根据车主的描述，在怠速着车的状态下，空调压缩机不工作，但是跑起来之后呢，它的制冷就是正常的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具体的检查一下。接上空调压力表之后，我们发现空调压缩机的电磁离合器会在一瞬间吸合，然后就断开。那我们从压力的波动上面也可以发现这个问题。我们把转速提升到2000转以上，测量空调出风口的温度呢，它可以降到10度左右。那说明这个制冷效果相对来讲还是可以的。那问题到底出现在哪里呢？我们来看一组数据。这是在怠速着车不开启空调的状态下我们读的数据。我们可以看到发动机的转速以及节气门的开度。但是当我们打开空调的时候，发动机的转速下降了，节气门的开度也下降了，并且呢，压缩机吸合的那一瞬间，节气门的开度它有一个急剧下降的趋势。所以我们判定问题呢是出现在节气门这一部分。我们清洗并且匹配节气门，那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压缩机就是处于一直工作的一个状态。那其中呢，这个数据里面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点，它也可以佐证到底是不是节气门的问题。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发现？那现在呢是怠速着车的一个状态，压缩机它的工作就是正常的了。那我们说这样的一个故障呢，无非就是想用数据来证明是节气门的问题，而不是靠通病来判断故障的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各位朋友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